18:25了，朋友们啊，我们这天都开始黑了啊。这个不过比前一段那个天长了一些了啊，好像今天还是昨天是24节气最后一个节气吧？是不是叫大寒呀？啊，这个马上就过春节了啊，还有11、12天呀，真快啊，这一年哈。给大家看看这个啊。这个事儿发生在西安市雁塔区华城国际小区，被封了35天。这个这儿的住户吧，业主啊，只能买物业卖的高价菜，这中间都是利益，都是利益啊。结果呢，业主呢不满意，下楼讨说法，就被警察暴打，然后警察可能就把这个领头的人抓了。然后业主们联合起来反抗，齐喊放人放人。这个物业呀，这我知道，我搞过业主维权啊，2008年2009年物业这个逢年过节的都给警察送礼，片警也好，这个所在这片的警长、派出所的所长、政委，派出所叫指导员吧，叫政委，好像也叫政委，是吧，什么副所长，这都得送礼，是吧。这个我搞过业主委员会，所以他们是打压我的。我们那儿的片警姓张的啊，他是北京密云人啊，他是完全打压我的，是吧。当然后来我也吓唬他，我说我是混黑道的，我开歌厅的，对吧，我说是我可以收拾你们，我没直接说他，我说物业的人，我说物业如果有20个保安，我说我可以随时调40个兄弟过来，是吧，我说我们带着微冲过来啊，但当然这都是这都是假的，我不可能有微冲，是吧，我说可以把人给直接给瞬间给消灭掉，这不是吓唬人吗，对吧，这是在中国混，有时候就得说点假话，对吧，要不然他们就把我抓了，对吧，真真假假，虚虚实实啊，他知道你真的假的，对不对。而且我知道我跟警察说的话，警察都会告诉物业的人，